妈，你咋来啦？出来几层蛋了，我说给你提点蛋来。哎，妈来了，屋头坐噻，看你快点。做了我就不做了，我蛋拿给你们我就回去了。妈，你没事的嘛，就等我们这边把饭吃了再回去嘛。饭呀我就不吃了。有个事情呢，我想跟你说一下。前2天呢，爸爸生病住院了，我找你的舅娘呢借了2000块钱。你舅娘老娃儿啊，下午就要读书了，我啊就想找你那儿借2000块钱来啊，把你舅娘那儿钱都还了。过段时间啊，等到我姊妹了呢，我就把那钱都还给你。啥子？爸爸生病了，你咋不跟我们说啊？大哥和兄弟晓得不？哎呀，你是晓得的，你大哥还没有当家，你兄弟才需要房子，没得钱的，你有没得嘛？没得就算了。妈，你看这结果都不高兴了，要不你先等我一下嘛？妈，这300块钱你先拿着，这衣服是我前几天给你买的，一直没有机会给你带过来，这单你赶快带回去。按理说我们做子女呢是该多给点钱，但是大哥他们都不管，我一个嫁出去的女。哎呀，当妈的还是理解的。妈，你先等一下。来，你把这蛋提回去。我跟舅姑娘都没得好喜欢吃蛋的，我们家头啊也自己喂得有鸡。妈呀，妈走了，进来呀！我喊他提走了，你这是啥意思啊？啥子意思？看你妈说话我没听到哦，爸不好的嘛，我拿钱给妈噻。我刚刚拿了300块钱给妈。300块钱够干啥子？再说了，妈替你鸡蛋，你喊我记住多子啊？那是来自父母的爱。古话说，千两换金万两银，有钱难买父母的，这个道理你不懂吗？再说了，我弄你手机了，你就拿300块钱给了，我不然你这女是么单的？其实我刚刚在妈的新衣服里头放了2000块钱，我害怕你生气，就没好跟你说的。我生气，既然我们结婚了，就是一家人，晓得不？你老妈那哈儿就是我老妈那哈儿。走，我必须去看爸妈。忙忙碌碌多少春秋，为了儿女吃尽了苦头。想给老爸斟满一杯酒，想给老娘梳一梳头。可惜儿在外不能陪左右，爹娘的爱情还也还不够。想起爹娘泪儿流，身体健康牵挂我心头。